韩国古代帝王选妃要求嘴大牙白，三寸金莲品质最佳，皮肤不仅要光滑细腻，还要紧实丰满，骨骼纤细惹人怜爱，这些条件全部符合才有资格参加选拔培训。后宫御用的讲师负责把关质量，给秀女们上理论课，男女老师内外兼修，课程内容全都关乎怎样更好的服侍王，看顾衣食起居。老师们上完课，秀女一个个当场回答问题，还不能随便应付式回答，得有理有据，足够生动才能过关。在众多考试项目里，这是最简单的一关，还有更难的实训课程。王最为看重这项环节，所以通过率很低。课程内容包括学习下腰倒立，还要加个劈腿，保持高难度姿势，头顶书本，练习平衡之术，拖地也是给关键部位加分的好方法。将滚烫的热水滴在身上，头部顶着水，不能泼洒出去，以此锻炼全身肌肉。看上去简单，实际却很考察定力与忍耐力。每次能坚持到最后的都只有两个人，被人称之为龙虎斗。熬过这一阶段，难度继续升级，还有腿部咬合力训练，从小小的苹果到大的南瓜，强度只增不减，以及咬柿子训练，技巧分很高，这里的每一项都有相应打分机制，必须全部尽力做到完美。外部功夫下足了，内部也要好好调理，各种药膳使劲滋补。在这期间，御医也会严格考察身体素质，要是被发现有什么疾病，不论前面表现有多优秀，一律开除。最后留下来的全都是身体健康、具备精湛技艺的秀女。最终有幸被高高在上的王召见，他坐在大殿上，面前跪坐着一群新晋秀女，等待着王发布试题，进行最后的终面环节。燕山君号称朝鲜历史上最荒淫无度的君主，形势荒诞无常，一大早请各位秀女吃早餐，但食材一看就不简单，这味道着实酸爽。母羊的子宫又腥又骚，女人却淡定地用筷子夹起一块生肉，直接吞咽下去。变态的王从桌子上蹦过来，握住她的嘴唇，急切地询问这味道如何。女人眼含热泪，伤心不已，说自己品尝到的全是伤心和寂寥。旁人听了以为她没事吧，但王上却忍不住颤抖起来，一滴泪从眼角滑出。这么多年来，无人知晓她的辛酸苦楚，别人只当她疯癫，哪里看得透这昏庸外皮下的无助彷徨。今时今日，终逢知己，立刻传诏封她为诸人，寓意破土而出的明珠。燕山君是朝鲜史上最荒淫无度的君王，自私多疑，猜忌，独独喜好美色，为了遍寻美女，成立专门机构，在全国范围内搜刮美女，号称彩虹盾，标准只有一个，无论出身高低，无论是否婚孕，就连花楼的人也不避讳，从闺阁少女到美貌妇人一并带走。一时间，全国上下都飘扬着彩虹军的红色旗帜，世人称为恶鬼巡逻，街上不再有女人出没，到处都是凄惨的尖叫声。奸臣们趁乱也捞了不少好处，重宰从小和王一起长大，最他最得力的臣子，说是左膀右臂也不为过，彩虹便是他提出来的玩法。现在重宰在花楼里挑选秀女，有位女子面容姣好，野心勃勃，比拼喝酒游戏，饮一坛酒，脱一件衣服。在他赤果之前，重宰醉倒，便答应带回宫觐见王。起初女人信心满满，从头开始卸下，可脱到里衣了，他都毫无半点醉意，硬是一丝不挂都没赌赢。当然画面比较高能，大家自行脑补。转眼到了王的寿辰，少不了莺莺燕燕献舞助兴，台上热闹非凡，台下王也在跳独角戏，不停地转着圈圈。如此昏庸无道的人治国，肯定有不少仇家。正义使者这不就来了，一箭射出去，眼看就要得手，重宰尽忠尽责，救下王上，阻止暗杀。王怒了，这帮刁民们反了，以下犯上，既然没人承认，那就搞个大清洗运动，所有曾反对过他的大臣通通抓起来。朝中近半数大臣被抓，还不能让他们轻易死去。王准备一场好戏，足够让这些人痛苦至极。大臣的女儿们跪在地上，随机挑选，抱着他说要玩射箭游戏。拉下头罩才发现是父亲，但太迟了，箭笔直的射中靶心，看他们自相残杀。王在一旁肆意取笑。女人沐浴更衣，穿上最华贵的衣服，缓缓走进寝宫，匍匐跪倒在地。今晚她被召见，将正式成为王的女人，但她还有个重要任务，替父报仇。燕山君昏庸无道，百姓怨声载道，自己的父亲被诬陷谋反惨死，潜伏这么久就是为了取他项上人头，先故意勾引皇上，让他放松警惕，然后趁其不备擒拿，正要一刀刺下，武器被击落，竟然还有埋伏。王的疑心重，早就设下了埋伏，等待他的将是酷刑。女人被打入死牢，皇上也顺便怀疑起重宰，因为这人是他带回来的，让他自证清白，递过去一把小刀，亲手杀了那女人。重宰二话不说，向监狱走去，亲了一口后，对着腹部连捅几刀，人已经凉凉透，再次获得王的信任。但重宰早已无法忍受，这一切都是他做的假戏，亲吻时是为了为女人假死药，伤口看着多但不深，安排人转移了出去。两人青梅竹马长大，重宰爱他，愿为他做个忠臣，下定决心谋反。
废掉这祸国殃民的无能之人。王还被蒙在鼓里，依旧沉迷美色，继续执行新一轮的彩虹全国大范围选妃。重宰借此机会故意烧杀抢掠，引起大量民愤，怨声载道不断，各地爆发起义暴乱。时机成熟后，骗王说秀女们已选拔完成，在一处偏殿，他以为是要玩些新花样，跟着过去，却不知侍卫全被疏散。身后的臣子拔出尖刀，将王逼到墙角，砍断绳子，将鲜血泼洒全身，又一剑刺穿他的大腿，使其丧失行动能力。三根的肉那么小，这是。接着关上大门，一大群母猪扑来。重宰成功谋反，但未选择继承王位，和女人归隐山林，不知所踪而亡。而王之前曾有杀人后喂猪的习惯，有人说他身上沾了血腥，或许早就沦为口粮，也算是罪有应得。而一个昏君的离去，并不能换来时代的更迭。只要人心不变，帝王的更替终究还是奸臣的天下。